爸妈好，爱厂长看超级家长力。今天啊，咱们来聊聊那个让所有家庭都头疼的不行的话题——孩子的叛逆期。哎，你先别皱眉头，别担心，今天咱们就把它掰开了揉碎了，一步一步的帮你把家里那个战场啊变成一个合作的联盟，把那种天天对抗的感觉变成真正的连接。来，你摸着良心想一想，是不是有这种感觉？孩子好像就是故意跟你对着干，你往东，他偏要往西，你越管，他那个反抗的小火苗就越高。是不是觉得心力交瘁，就好像每天都在打一场根本看不到头的仗一样？如果你真的有这种感觉，那我首先要告诉你，你绝对不是一个人。真的，有太多的父母都感觉自己就处在这场家庭情绪风暴的正中心，每天都被各种混乱和冲突搞得筋疲力尽。所以这到底是为什么呢？是什么让咱们可爱的小天使变成了浑身长刺的小恶魔？来，下面这个观点你可得听好了，因为它可能会彻底颠覆你的看法。这个问题的根源很可能根本就不在孩子身上。你看这句话，真的请你一定要记在心里。孩子的叛逆，他不是什么性格上的锚定，更不是他学坏了故意捣乱，它就是一个完全正常，甚至可以说是成长路上必经的一个阶段。所以你看，咱们的思路得来个180度的大转弯了。咱们以前总觉得这是孩子故意挑衅，对吧？但实际上呢，这是他大脑发育路上的一个重要的里程碑。你记住，他不是在挑战你，他是在努力的、笨拙的想要长成一个独立的自己。这背后是有科学道理的，而且说白了很简单。你就这么想，孩子的大脑里啊，好像住着两个小人，一个叫情绪，一个叫理智。在青春期这个阶段，情绪这个小人长得飞快，力气特别大，而理智那个小人呢，发育的慢一点，还在后面吭哧地追。所以啊，很多时候都是情绪小人说了算，理智小人根本就拉不住。好了，现在我们理解了为什么，心里是不是感觉稍微好受点了？但光理解还不够，对吧？我们更想知道怎么办。别急，下面我就给你一条救命绳索，一条能在风暴里把你和孩子都稳住的生命线。它是一个特别简单的行动指南。记住了，就这3步：先稳住情绪，再拉近关系，最后才轮到讲道理。这个顺序千万不能搞错。你想想看，跟一个情绪已经上头的孩子讲道理，那不就是对牛弹琴吗？纯属白费力气。所以第一步永远是先让大家的情绪都降温。OK， 光有框架还不行，还得有具体的工具，对不对？来，下面咱们就来点实打实的干货，一个你能拿来就用的工具包，帮你把这些理论真切的变成每天的行动。这第一个工具叫 LAVA 倾听法 ，LAVA。你听这名字 LAVA 像熔岩一样，就知道它是干嘛的了。就是专门给孩子那火热的情绪降温的，让他感觉到自己被看见了。咱们把它拆开看，很简单。L，listen 就是倾听，你先闭嘴让他说。A，acknowledge 就是承认事实，把你看到的说出来。比如我看到你气得脸都红了。V，validate 认可情绪，这一步特别关键，就是告诉他你的感受是合理的。你可以说，这事儿要换我也得气炸了。最后 A，ask 问一个开放的问题，比如那你想想怎么样能让你心里舒服点儿？你看这么一圈下来，沟通的门是不是就悄悄打开了？好，第二个工具是给我们自己的，因为很多时候啊，孩子还没炸呢，咱们自己先炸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咱们也得给自己装一个情绪急刹车。当你感觉自己那个火啊，噌的一下就上来了，心跳加速，马上就要开吼的时候，立刻做3件事。第一，手停下来，别指点点。第二，嘴闭上，把到嘴边的话咽回去。第三，离开，走开，给自己90秒的时间，去个别的房间，喝口水，喘口气儿。相信我，就这短1分半钟，足够你的理智回来了。第3个工具是教我们怎么巧妙地避开权力斗争。你想啊，你越是想控制，孩子就越是想反抗，最后就变成了拔河比赛，谁也赢不了。
所以咱们的目标不是要赢，而是要合作。你看啊，左边这些话是不是很熟悉？你必须马上给我去写作业，效果怎么样？肯定不好。咱们试试右边的方法，比如说用当就这个句式，当你写完作业，咱们就能看20分钟动画片，听起来是不是顺耳朵了？还有一个绝招，就是给选择，你是想现在洗澡，还是想等这个沙漏完再去？让他自己选，一旦他感觉自己有掌控权了，他就没那么想反抗了。好了，最后一个工具，咱们不说问题，说点好的。这个方法叫2级反馈，说白了就是一种特别厉害的夸人方法，能帮孩子把好的行为固定下来，变成好习惯。它有个万能公式，特别好记，就是你做了什么具体的事，加上这件事带来了什么好的影响，最后再给这个行为贴上一个好品质的标签，我们叫它价值词。来，咱们套用一下公式，比如孩子刚才很生气，但忍住了没发火，你可以说，我看到你刚才停顿了一下，深吸了一口气才说话，具体行为，这样咱们就能好好聊下去了。积极影响，你知道吗？这就叫自控力，价值词。你品品是不是比干巴巴的一句你真棒要给力100倍？好了，咱们从为什么到怎么办4个大工具都讲完了。现在咱们把这些干货打包一下，做成一个急救包，你可以直接打印出来贴冰箱上，随时提醒自己怎么从冲突走向合作。这个就是你的救场小抄，下次吵起来脑子一片空白的时候照着念就行。想降温了就说我们都冷静一下，我需要1分钟。需要立规矩了就说我懂你很想玩，但是咱们的规矩是先做完。拿来就用，非常方便。最后再给你一张口袋指南，左边是鼓励你多做的，比如多给选择，多说短句子。右边呢就是红灯区，千万别碰的，比如给孩子贴标签、翻旧账，还有没完没了的唠叨。所以啊，说到底啊，咱们养孩子到底图个啥呢？咱们不是要赢得每一次的争吵，对吧？咱们真正想要的是赢得孩子那颗心，是哪怕他长大了，遇到事了，还愿意回头找你聊聊。所以最后，我也想把这个问题留给你，你准备好从一个监督他的守卫，转变成一个陪伴他的向导了吗？好了，记住，少焦虑，多方法。别忘了点个订阅，给你和孩子的未来都多一份从容和淡定。